参考消息网1月19日报道，印媒称，中国已经开始着手在位于巴基斯坦西南部的瓜达尔港修建驻扎核潜艇所需要的基础设施。据印度 Z 新闻网站1月17日报道，中国资助并建设的瓜达尔港会给予它直接的战略通道，并通往它渴望已久的印度洋，同时让它具备蓝水海军实力。在那里驻扎潜艇舰队还可以让中国密切监视印度海军的行动和影响力。核潜艇是以潜艇上的核反应堆提供动力而得名，不一定携带核武器。由于不需要返回陆地获取燃料，因此核潜艇可以在出海时停留更长时间。巴基斯坦最近否认了关于中国正在巴基斯坦靠近伊朗边界的基沃尼半岛建设基地的猜测。据传这个基地要专供中国军舰使用，而瓜达尔港则是贸易中心。报道称，巴基斯坦海军正在为战略潜艇通信建设甚低频设施，实现与深海中航行的潜艇之间的单向通信。潜艇通信大多是单向的，要追踪一艘不发射信号的潜艇是极为困难的。报道称，中国正在与巴基斯坦海军合作建设一些工程项目，天线塔、地下甚低频设施以及发电厂的建设工作已经开始，双方还启动了前沿作战基地的建设。在这样的基地，中国和巴基斯坦海军的舰船可以接受维修保养和其他后勤保障服务。报道称，印度海军情报机构已经报告过中国潜艇在靠近印度海岸线的地方活动的情况。